说到中美的军事较量呢，来看中国大陆啊，其实呢很多领域是呢后发优势啊，而且很多黑科技可以后来赶上哈、哦。哎，我们来看到呢是美国啊，现在最强的战机是 F-22 嘛，世界上最强的战斗机。哎呀，说这个雷达截面积只有一平方公分，大概就是一个手指甲的大小哈、哦，真的蛮小的啦哈、哦。但是呢，中国大陆呢要猎截你呢哈、哦，其实也有招啦哈、哦。这西安市的空军工程大学的谢军伟团队说，可以把 F-22配置相同的隐形战斗机的雷达，截面积增加60000倍，超过6平方米啊！然后呢，让 F-22 的这个雷达特征飙升了60000倍，等于说可以让你见光死哦。那因此呢，它的侦测方法呢，其实还覆盖大概是63000平方公里这个范围内呢，好、哦，让 F-22都能够在中国大陆雷达网的侦测范围内。哎，那这个是我们讲的，就是雷达波放大器。然后放大器的话，这当然一定是第一个是目标获得之后，目标获得之后把经过雷达波放大器之后，然后来鉴别你目标获得，然后目标鉴别之后，这个是什么东西，是真的飞机还是说错误的讯号？结果这个东西会跑，而且它的速度是多少，就算出来这是飞机，嗯，这不是假讯号啊、哦。OK， 那换掉，因为它这个东西以后就是 AI， 由 AI 来换算，不是人机判定，人机判定来不及，嗯 ，AI 去换算。它的速度为什么这个东西经过放大之后它会跑？那就是讲这飞机了，不是我们讲不是杂讯，因为有时候会有杂讯，有海洋杂讯或者空中的时候会有一些鸟兽。我们讲到的包含一只鸽子，鸽子它有套金属环，金属环就比你的那个刚才讲的指甲要大哦。对，结果你放大，这个它静止它不会动啊，因为你那个鸽子虽然在飞，但是你那个跟那个飞机比起来，你相当于静止，相当于静止。你速度就100公里嘛，但飞机的话都飞1000公里。这个这样，它会要去鉴别。那这个现在为什么不是靠人工了？因为现在 AI 进步了，由 AI 去鉴定。而且我们现在，你只要是这个资料库够，大数据有了，抓出这个规则，很容易就鉴定出来。嗯，教谁鉴定就教 AI。所以现在它要去搭配，你不是光只是放大器 amplify。强化了，你 AI 也要强化，是这样辨识，辨识完毕之后就决定了，这个就是 F-22。另外一个速度的，它的放大60000倍之后，更明显，这个是 F-35。因为美国就是两种逆中战机，美国的这 F-15 已经没有了，那除非是轰炸机 B-2 那个跟那个 B-21，那更大了啦 ，B-1、B-2、B-2 啊跟 B-21 那更大了，那轰炸机它的隐形的效果还是有限。还有一个就是说，你飞机的逆中，你是正逆中还是侧向？如果是正的，因为这个时候雷达截面积最小，因为正的是最小，你要知道，因为流线型也包括它的设计。但是如果侧看它大了，它的效果就差了，是这个样子，因为它只有正还是侧，对，还是从后面。那如果从后面的话，一般是没有，因为都是敌机迎面而来，对，因为你从后面来看的话，因为用红外线，用 IR 去追踪，因为什么？它放热看得好清楚哦，从后面抓，是。但是问题是，你猜到后面抓的时候，危险已经过去了，飞机已经过去了，你的危险已经过去了，因为飞机已经对你迎面而来，如果是过去了，你危险是没有，所以是一定是雷达是迎面追踪，迎面追踪，迎面鉴别，然后迎面摧毁，是这个样子，是，就是这个。所以将军，所以它可以呢放大60000倍的话，是不是就可以让 F-35甚至呢 F-22给见光死？那这个可能就是最高科技，而且是尖端的智慧财产了。你因为这样做出来的话，那是世界上第一个，美国还没做出来的。它是算超车的啦。那个如果对，那如果是全世界都有部署这个，那还得了？那说你中不要再做了。你做的一种都假的啦，我都看得到了，你还做那个还装什么？我都看到你不要说我没看到，你就国王的心意你看不到看不到，我都已经看到你还装什么？那就不要去做这什么了，你做这个逆中战机没有意义，我都会看得到你，你怎么做我就是看得到你，我因为我放大60000倍，对，你无所遁形，结果你做的又贵，你干嘛要做？你干脆就做平常的那个战机就好了，对，你不要有逆中战机做的话，因为它的流线型受了破坏，它动作没那么利索。对你干嘛？那你就做原来的嘛，动作比较利索的嘛，是就可以了嘛。那另外一个，那你如果不行这方面，你有认为风险增加了，那你就想过了嘛。那你就做把它加装无人系统，就变成无人控制的战斗机了。你就你打掉啊，那人员没有损失啊。变成这个状况，对，所以呢，将军说，中国到了这个黑科技呢，可以呢摧毁美国的隐形战斗机的系统，哦，你还去发展什么逆中哦，逆了半天呢，其实呢，怎么样？哎呀，我都看光光了嘛，哈，那真的是对美国会有很大打击，因为美国哦，他以前呢都是认为说我逆中啊，我就呢哈会有一些空优，俄罗斯不一样，俄罗斯是属于唯快不破，所以他们两个呢建军的构想是不一样的，哈，那现在你逆中被看光的话，那你还有多大优势呢？另外再来看到说，中国大陆现在哈。
你看它的福建舰也即将横空出世了哈。最近呢，它的甲板呢已经进入尾声了哈，搭载歼15B 啦、歼35、空警600啦这些哈，令人期待。然后呢，它的总装部发布的一个诗句哈，在这边他写到，垂发很可能就是呢，说到了是垂直发射的系统哈，因为他说哈。弹射垂发哈，军威震哈，然后呢，一箭更比一箭雄哈，那代表说它的垂发会更强，就被大家揣测说，哎呦，很可能就是要亮相的红旗十一要来亮相了吗？将军怎么看啊？这个红旗十一被誉为是新一代三军通用的炮弹哈结合的防空系统，然后呢，它还可以呢跟美国自己的哈海麻雀相当啦，意思就是可以拦截50公里内的高密度的高速目标。然后呢，它如果说福建舰有16个单位垂发，就可以携带64枚的红旗十一，红旗十一一分钟可以打12000发的弹药。对，这是我们讲的叫进迫，因为红旗十一它是中短程的舰队空，有我们讲的海红旗啦，中短程的舰队空飞弹。它可以打50公里，要到最后面，这个打到50公里之后，到迫近到4公里的时候，就换到我们讲的进迫防御系统1130，就我们讲到的这个红旗十一的，没有打12000发，就是那弹幕，它出去的弹幕，嘣嘣嘣，不是嘣嘣嘣，一个面，在这个面整个弹幕出去，因为你已经不管是飞弹哈，高这个超音速的飞弹，还有这些飞机或者丢的这些雷射导引弹，最后是帮你做摧毁，因为它的都大部分。到时候迫近到后面都是反舰飞弹，那反正它是超音速来攻击，那就第一个打一个面出来，在50公里的话，我们讲，当然50公里之外的话，那些战机都可以做摧毁嘛，对，那50公里到最后面，那有好几个战斗机所发的，就前几机歼15、歼31在那边做拦截嘛，然后到最后面还有军舰，它的飞弹护卫舰，还有飞弹大驱在那边，还有飞弹的巡防舰在那边做会晤，到最后面是迫近到自己到自身，那自身的海红旗十一。海红旗十一万不要忘了，最后面是进迫的，我们叫做弹幕。弹幕的话，它每分钟就60秒啊，60秒你就打了12000发。你看一秒钟是不是200发就出去了？你要这样算就知道了嘛。这是这样。然后另外一个我们想讲到的，它这个福建号的话，歼15B 还有歼35还有空警600，它现在在舰上做测试。你现在不要做弹射，先把这电磁弹射的在舰上先试试看。先不要弹出去，就是我的速度这样可不可以？可经过科学换算这样子行不行？你如果这样子出去，那我这个重量，它挂弹的重量，它的起飞重量，还有这个航空母舰前进的这个相对风，因为你前进如果是前进时速是20海里，你相对风就出来了。怎么算一算？它要就现在这个算是静态测试，还没有做动态测试。静态测试完毕之后，合格了，认证通过了。再做动态测试是，所以呢，中国大陆发展这个舰军哦，是一步一步来，然后呢，它也有一些黑科技哈。刚刚提到了这个福建舰哈，保护自己有一个新的方式，就是红旗十一要上舰。还有来看到呢，其实不止如此，红旗十一还可以跟1130的近防炮进行整合啊，那就可以提供它非常大的一个防空能力。另外再来看到呢，还有呢，包括了海红旗十，它也有那个相关的一个功能啊，它可以拦截超音速的反舰飞弹哈，这些都是它的一些法宝。另外呢，这是中国大陆部分啦，不过美国啊，现在哈建军真的有问题了哈，因为呢，他花了好多钱在人事费上，然后呢，全世界都要管到最后呢，全世界军费低，但是却发现他的军舰真的不行了。这是呢叫全师号两栖攻击舰，才刚刚为期了5年的整修出海，结果突然发生了严重的故障，被迫呢半路折返。然后呢，他这件事情很重要是，他本来是要参加美菲肩并肩演习的，结果因为呢发生故障了啊，只能回去了哈。然后呢，现在又被看到说他修复工作可能要3周尾，然后呢影响了美军在印太地区的部署，真的让印太司令作战人员感到沮丧。我本来要去呢中国大陆周边耀武扬威，结果你个半路就给我折返了哈。然后呢，现在还有更惨的事情，因为呢他目前停靠，他回去整修了，发现没有干船坞啊，他已经被占用了啊，只能在水下进行修复，所以作业时间又长达3周的时间。意思就是天哪，他不只是出去一半就坏了，然后回去之后修又更久了。对，这是因为美国的军舰一向是造舰成本很高，所以美国在这一方面的话跟世界上没办法比，所以它的造舰呢被日本还有被韩国局部都取代。所以我们知道，就是美国有些部分军舰，它把它的智慧财产，它的修复的这些核心技术转移到日本，也有将来可能转移到韩国来帮它直接就近了，因为在日本来修成本比较低，我只要把核心技术给他，日本就可以帮他修。那回到某港，旷日费时，因为你还回去之后，你刚刚讲到全四号
它没有钢屋啊。对啊，那只能没有钢屋，没办法进船屋啊，没办法进船屋，那就在水里面呢，你怎么修？那水里面呢修的话，品质有没有问题？嗯，因为品质问题。第二个，水里面修的话是比较费时的，钢屋修水一抽干，就在修完之后，水一放进来就出去了。对啊，是这样的方便啊。换句话，美国在这一方面，它的效率还有它的这个我们所讲到的，它这个有时候修的时候啊，是合约商。嗯，不是美国军方在修，是合约商，私人交给合约商去修。合约商，对不起，按照劳基法来走啊。那按照劳基法来走的话，他有他的工进，就工程进度啦。对，他有他的工进，我还有工会，他有个工进，按照工进去走，就没那么快了。你要修哪些，我的清单列出来。那按照我的工进哦，你这个需要三个礼拜。那你就要三个礼拜，是这个样子，是不是按照我们所讲的，我们有作战有抢修，不是作战，民间没有抢修的啦，没有作战抢修啦，所以打仗的时候那另外一回事，按照但没有作战抢修，那就按照合约抢修来走，按照合约抢修就是旷日费时，对，旷日费时啦，所以你造舰能力真的有问题哈，所以现在呢，美国真的哈，你在海军作战舰跟中国大陆真的不能好来相比了。另外再来看到哈，你呀派航母来威慑大陆，真的威慑得了吗？现在已经是一个大大的问号。最近来看到罗斯福号呢，4月18号通过了巴士海峡，再次到南海，从台湾这边穿到了南海。他最近来到了呢黄岩岛，然后呢，本来4月22号不是美菲肩并肩演习吗？以为会看到罗斯福号，结果没有，他往新加坡基地去了。所以呢，大陆网友就酸说：“哎呀，你们忙啦，我先撤了哈。”面对美菲军演，罗斯福号跑得远远的。另外呢，为什么会这么做呢？有几种可能。第一个，解放军的反应也很强烈啊。比如说罗斯福号来到了黄岩岛这个附近海域，中国大陆可是派出两艘，包括一艘是054A 飞弹护卫舰三亚号，还有呢来看到是海王星号的侦察船在这边进行近距离的跟监。将军，这两艘舰有什么意涵？这是海王星号，可是呢可以把你看得一清二楚。对，我们可以知道这个罗斯福号啊，它今天因为肩并肩从4月22号到5月10号，总共进行了是十九天。那这样的话，罗斯福号有它罗斯福号的这个航母打击群的作战任务，它不见得需要是跟美菲肩并肩啊，这16000人啊缴获。对，是这样子。你美菲肩并肩，你按照去年，你就是没有航空母舰啊。那航空母舰的话，另外它在这个游弋，在巡弋这个南海的其他地方，甚至到新加坡。都有可能都是这样子，他这样子走各走各的。你这样的话，如果是要刻意要跟美菲肩并肩的话，我们知道菲律宾小人玩大车哎。菲律宾这个国，你跟用不到美国航母跟日本可以啊，美国航母甚至要想要跟韩国勉强可以大家一起来勾连了。美国的航母去跟菲律宾去演习，你这个档次差太多了吧？好像大学生跟小学生在一起，你怎么上课？你要以大学生的标准，那小学生鸭子听嘞。你要以小学生的标准，大学生睡觉睡着了，他通通都会，变成怎么样？这档次不一样，所以两个要分开。你如果在一起的话，菲律宾的话，他只有干电影，那就是你美国演习就好了。对，我干嘛要跟你们参加演习？因为你那些的科目，还有一些相关的这个攻防演练，我从来我也不知道。档次不一样，差太多了。跟日本可以，跟菲律宾。那可能就另外一种战术战法，对，所以他才会说各搞各的。是，那将军怎么看？因为中国大陆现在也派出了一些军舰要去看你啊，对，所以他也不敢真的派呢这个航母去那边，因为有被看光光。对，你这个海王星，我们叫做电子侦察舰，那刚好利用这些演习的时候，把你这所有的相关电子的频谱通通就收集之后纳入我们叫资料库，变成这个 database， 变成这个状况。所以只要是任何演习，你看中共在这个我们叫在黄海，在东海。还有在南海，现在在南海，对，都已经派电子侦察舰，对，电子侦察舰比电子侦察机来的功能来的多。为什么？海上的东西装备可大的可多的嘞，空中空军因为它所受到的这个承载的限制，对，没有办法，人也要限制，装备也要限制，因为什么？因为电力的关系，有些是要靠电的，你飞机的发动机能够发出的电就是那么多，但船不一样，船的电力可以无限量供应，它那个是柴油的。不是航空油，柴油引擎，它电够，装备多，为什么承载也多？它一艘4000吨到5000吨的，上面装备通通都够。那这样的话，美国也要赶快跑掉，为什么？那所有的训练频谱啊、电磁波频谱啊，通通被收据。对、啊，一收据打仗的时候，将来打仗的时候就是软渣。对，不打电子环境下作战就是讲电战。那电战的话，你这些宝贵的电子频谱被收据做大数据，大数据完毕之后有资料库了，有大数据了，将来作战态势会不利哦。为什么？你所发射的这武器装备，舰队空的飞弹、舰队舰的飞弹，或者其他打敌的那种飞弹被干扰掉了。为什么？你被人家摸头摸瘦了，是这个样子啊。所以美国也会有所忌惮。
对，美国当然会有所忌惮了，所以呢，美菲肩并肩啊，菲律宾以为说有美国爸爸哈，哎，他们叫爸爸吗？我不知道，美国啊来靠哈，那以为说可以跟中国大陆来抗中嘛，但是呢，在关键的时候啊，这个呢航母也不会来的啦哈。第一个呢，你航母来的话呢，中国大陆通通把你看光光，你。第一个，你不敢介入；还有呢，那你来看到哈，那中国大陆也不是省油的灯啊哈。现在呢，美国又有这种做法，菲律宾你要想清楚啊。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，我吃了两三天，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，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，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。因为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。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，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，相当强大。你知道吗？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，称它是神仙的礼物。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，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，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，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、精神健康的钥匙。对帮助睡眠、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，也因为这不是药，有季节敏感、代谢困扰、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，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，做好日常的保养，身体健康没负担。每日克斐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 feel good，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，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。